马王与夸子赛班赛拼抢入弯，夸子强硬锋线，马王 GP 一阵摇晃危险了。欢迎来到荷兰站冲刺赛，点赞关注，舒长带你看 GP。马王这动作让我串台到隔壁梅奔，一坐下，马王技师长的眼神就锁定了关键，多么鲜艳的93字号。夸子入场子是松弛感拉满，马丁经纪人则官宣了马丁将于明年恢复自由身，且说明本田可能会是明年的选择。小牛无意间暴露他是超人的事实，其实是为了近期的电影宣传，从胸板到头盔、手套全套都变成了超人。入场有人挡道。小牛生气，阿库斯蒂尼和杜卡迪两老头相谈甚欢，而他背后的文字似乎预示着本场比赛将是雅马哈和杜卡迪之间的对话。费明回眸一笑，百媚生，大师兄你在干嘛？可以从马王飘逸的长发看出，本场比赛横风不断，曼妙的 S 型曲线意味着柔软 soft， 我指的是轮胎。本场所有车手都采用前软后软的轮胎组合，他可能在此找回自己吗？夸子又能在此为雅马哈赢下本赛季首个冠军吗？发车顺位，夸子第一 ，Pecco 第二，马蒂第三，马王第四 ，Bezzecchi 第五，大师兄第六。其余车手大家左侧查看。马王这一战可受不少伤，下巴缝一针，手肘被撞击，关键部位遭遇致命打击，不知是否影响发挥。热身圈口车手们陆续返回发车格，下压锁止前减震，通过车身高度调节装置降低重心。红灯亮起，灯面起跑，夸子前轮死死咬住了地面 ，Pecco 前轮不断震颤，马王一马当先扎上了头牌。来到俯视视角，马王极富想象力，极限晚杀，和夸子二人在1号弯前side by side，夸子拼命捍卫着自己的内线，便被动为主动向马王施压。马王稳了一手 ，Pecco 紧急制动，夸子开始了领跑，米尔飞出去了。然后范登子和大师兄拼场过程中扎出了赛道，第一集团形成等间距之势，马王吸夸子是吸得越来越近，马蒂也死死盯上了 Pecco。翻手弯中，马蒂率先发难，切入 Pecco 内线，恍惚间 Pecco 掉落一位，难道又是因为冲刺赛小油箱的影响吗？夸子重杀雅马哈 M1 一阵剧烈的抖动，马王发觉内线油箱门开了，顺势超越，翻身出弯，夸子很明显还要再拼一下，但不仅有些跟不上前方的马王，更是被身后的马蒂给盯上了。大直道马蒂拉出车身，这架势就要在1号弯对夸子动手，夸子有机会走交叉线吗？只可惜这里是荷兰的亚森 TT 连续的右弯，迫使夸子必须制动入弯，Pecco 总被 Bezzecchi 给超越了，而后方小牛强势切掉了低架。回看马王精妙绝伦的发车，首先直接生扒掉了起步失误的 Pecco， 想要往前争取更好的有利位置。夸子注意到了马王到来并准备入弯，夸子站住内线先行制动，马王小拼了一下晚刹的夸子率先开油，速度差异导致夸子的左脚碰触了马王右臂，马王可能也是因为担心自己的右臂惊得一哆嗦，好在稳住车身并成功超越。即便在对抗下，马王现在车身姿态都比先前排位赛要更加稳定。擅长惊天后追的 Bezzecchi 他来了，反手弯中对夸子下了手，很明显感受到雅马哈的吃力，而马蒂已然盯上前方的哥哥，按这个节奏有机会动手吗？马蒂已然贴近哥哥到毫厘之间，虽然看得到却吃不到。而 Pecco 有机会追进夸子吗？同车 PK 的 DJ 会让上一站在后半程找回节奏压哨绝杀吗？领跑的马王似乎有些许走弹，马蒂抓准机会，马王及时防守挡下了这会心一击，后方 DJ 按耐不住率先发起进攻， Pecco 招牌交叉线予以回应， DJ 的后端开始挣扎，把位置还了回去，而前面马蒂又吸上了马王，但转眼之间又被带开，马蒂就是找不到好的时机，看下后方 DJ 强切 Pecco 内线完成超越。 Pecco 还是没有适应冲刺赛的小油箱嘛？马爸在马王皮房和马王女友在一起， DJ 贴前方的夸子是越来越近，看样子想着大直道西尾流拼抢1号弯， DJ 拉出车身想拼晚刹，但是速度不够，反而自己扎过头了，有些许走大。这个镜头能充分展现MotoGP 到底有多快，毫无争论的夸子在10号弯发生了漏塞，真的非常可惜。而前排的马家兄弟还在斗，高手过招点到即止，费明执行了因出界的长圈处罚，而 Costa 也被罚长圈，马家兄弟一直僵持到了最后一个 chicane， 而 Bezzecchi 也未能完成对马家兄弟的惊天后追。马王第一，马蒂第二， Bezzecchi 第三， DJ 第四， Pecco 第五。有一说一，这个冠军成功缓解了马嫂身上的压力，不然人以后真不敢来了。心疼夸子手里好像抱着个黑匣子，杜卡迪厂队他都是和机组很高兴，马爸也是用最真挚的吻来感谢机组成员，又是兄弟齐登台，夸子身材是真好，也是真的难过。回放夸子丢掉了前轮，不然还有机会争第三。夸子是把什么电子设备取回来了？是何种黑科技？恭喜阿普利亚厂队的独妙妙 Bezzecchi。 Pecco 还是有些不在状态，而 Costa 因未执行长圈处罚，直接被罚13秒。Pecco 还是有些迷茫，瞧马家兄弟在沟通些什么。马王左手主机时，右手女朋友，三人把日子过好，比什么都强。Tardosi 的春天也要来了吗？现在赛场上的奔跑是 Tardosi 不成逝去的青春。Bezzecchi 也是真给阿普利亚争气，上台不可怕，缺谁谁尴尬。期待马丁早日回归。从阿普利亚赛事部门 CEO 的跑姿中看得出他是真的高兴，这就是竞技体育的魅力。被问及本场精彩表现， Bezzecchi 说他已许久未能登上冲刺赛的领奖台，今天一度以为有机会去进攻 Alex， 但我丢了点钱都要在3号弯，我在这里很快期待明天的正赛。这回轮到马蒂耶，马上在赛季中非常快，而我们赛车又十分相近，所以很难找到空间超车，但我们展现了我们的速度和明天的潜力。马王摸着缝针的下巴来了，马王说周五过后我的身体不能再承受任何一次摔车，在这样的身体条件下，我的目标是不要犯大错。T3、T11和 T12是我的弱点，明天会尝试改进，但我并没有想过冲刺赛能夺冠，可谁叫我突然上到前排了呢？我捍卫住了我的位置，成绩表我仍放在最后。我是舒成，别忘了点赞、关注、分享、推荐哦。
马王在翻越之前的一座座大山，攻克先前未解决的一个个难题。我是书城，别忘了点赞、关注、分享、推荐哦！再见。